6度团队为您制作的汽车简报，来自中国的另一个经济安全威胁。FT 评论版。根据英国金融时报的这篇评论文章，欧洲和美国公司有可能变得过于依赖中国。文章特别强调了中国市场对大众汽车集团的重要性。大众汽车集团正在与中国合作伙伴合作，在中国制造业务上投入大量资金，并警告说，如果西方公司过度依赖中国市场，而市场没有按预期增长，后果可能会很严重。这种风险因担心中国出于战略目的将其与西方的经济关系武器化而进一步加剧。这篇文章建议在西方大公司的中国业务和本土业务的法律实体之间建立更明确的分离，以减少未来的脆弱性。资本召唤，俄罗斯现金，中国汽车不和。路透观点，欧洲计划将俄罗斯的资金用于帮助乌克兰，这在一篇文章中受到批评。文章指出，将资金转移到饱受战争蹂躏的国家将树立一个不好的先例。报告显示，总部位于比利时的结算机构 Euroclear 坐拥约1800亿欧元的俄罗斯央行储备，这一数位是去年俄罗斯入侵后乌克兰盟友冻结的2800亿欧元的一部分。该清算公司还持有另外170亿欧元的俄罗斯个人。欧盟一直在探索将这些收益汇入乌克兰的方法。这与欧盟委员会早些时候提出的扣押和管理俄罗斯资产的建议一致。与 NBST 公寓楼如何为电动汽车革命做好准备？多伦多星报。随着电动汽车 EV 销量的上升，人们对公寓和公寓楼为居民安装足够的充电基础设施的担忧日益凸显。虽然没有省级或联邦要求公寓提供电动汽车充电基础设施，但安大略省公寓法要求公寓委员会允许业主安装自己的充电器，特殊情况下除外。然而，一个可能的未来，每个业主都运行自己的电线，在停车场产生一系列蜿蜒的电线。当早期采用者用完建筑物的所有可用电力服务时，落伍者将受到惩罚。因此，圭尔夫的 Riverhouse Condos 任命了一个电动汽车委员会，以确保建筑物的所有居民都能平等地受益于电动汽车充电，从而更公平地分配基础设施的成本和品质。整个停车场没有分摊成本，而是在整个停车场安装了8个子面板，以便每个车主都与主电线等距。此外，使用贷款为该专案提供资金，131名车主中有84名签署了粗加工协定，只有2人拥有电动汽车。长城汽车称竞争对手比亚迪在混合动力排放方面失败。路透社。长城汽车正式指责汽车制造商和竞争对手比亚迪优先考虑销售而不是环境考虑。在提交给监管机构的一份报告中，这家总部位于河北的公司表示，比亚迪的 Chin Plus 和 Song Plus 混合动力车型未能达到中国的排放标准。长城港股在该公司上市后收盘下跌 7.3%。比亚迪表示，他拒绝了这些说法，并将考虑采取法律行动，并邀请对其车辆进行监管审查。大卫·奥利弗 David Olive， 随着安大略省的电动汽车供应链以惊人的速度形成，1个万亿美元的发薪日正在酝酿中。多伦多星报。克莱斯勒、吉普和菲亚特品牌的拥有者 Stellantis、MV 和韩国 LG Energy Solutions Ltd 因与加拿大政府的补贴分歧而停止了其在安大略省温莎的电动汽车 EV 电池工厂的建设。这一事件凸显了对关键矿物可用性的担忧，因为在过去7年中，仅在美国的电动汽车支出就增加了13倍。安大略省政府希望建立一个全面的电动汽车供应链。安大略省圣汤马斯的新超级工厂已从加拿大联邦政府获得高达130亿加元、104亿美元的补贴。比亚迪拒绝竞争对手违反排放规则的指控。彭博社。中国汽车制造商比亚迪否认了长城汽车关于 Chin Plus 和 Song Plus 插电式混合动力车的汽油发动机未能达到国家排放标准的指控。长城汽车已向当地监管机构提出投诉，并表示正在等待回应。对此，比亚迪表示反对任何形式的不正当竞争。应长城汽车的要求，中国汽车技术研究中心天津分公司应长城汽车的要求，对行驶长达670公里的发动机进行了测试。长城汽车也购买并提供了这些车辆。通用汽车首席执行官马丽·巴拉访问中国，会见上海市委书记。彭博社。通用汽车 GM 首席执行官马丽·巴拉 Mary Barra 自疫情开始以来首次访问中国，试图重申这家美国汽车巨头的立场。
通用汽车目前在中国电动汽车市场输给了竞争对手特斯拉和比亚迪。去年的交付量从2019年的309万辆降至230万辆。通用汽车在中国新车市场的份额从2015年的15%下降到2022年的9.8%。巴拉在访问期间表示，中国仍然是该公司的重要市场，他期待与当地合作伙伴一起开发更多清洁和智能汽车。一些汽车制造商正在从仪表板上移除 AM 无线电，损失会有多大？加拿大 CBC 包括特斯拉、宝马、保时捷、奥迪和沃尔沃在内的几家汽车制造商已经从他们的一些车辆上移除了 AM 接收器，理由是干扰电动汽车信号等问题。无线电广播公司艾伦·克罗斯 （Alan Cross） 表示，像起亚这样的公司已经在没有干扰的情况下将 AM 收音机放入他们的电动汽车中，并认为 AM 收音机在 FM 信号无法到达的地区仍然很重要。AM 无线电信号的覆盖范围在美国和加拿大等大国至关重要。FM 无线电频段仅覆盖约144至193公里，而 AM 无线电可以覆盖很远的距离。中国飞行汽车开发商为2025年腾飞做好准备。日经亚洲，根据 Aerofugia 首席执行官郭亮的说法，中国飞行汽车制造商将在2025年或2026年实现全面商业化。中国政府支持该行业，并正在与包括 EHang 和 Terrafugia China 在内的几家公司合作开发飞行汽车。谢谢收看汽车简报。